这个房子精装修，绿化很好，地铁生态，一个月8000，不掉价。可是房东，我刚从农村出来的，我没什么钱。可是我力气很好哦，我可以帮你搬快递上楼。5000。哎，房东，我也很会做饭，我可以做饭给你吃。3000。哇，真的太感谢你了，房东。我刚和女朋友分手，认识你真是雪中送炭啊。等等，分手？对啊，我昨天刚和女朋友分手。房租免半年。喂、房东，你一大早上来我房间干嘛？这是我的房子，我当然可以想来就来了。啊，哪有这样子的？你干嘛？好啦，不逗你啦，早饭给你做好了，接起来吃。为你写诗，为你静止。哎，房东，你怎么突然间来我家了？这不是重点。重点是什么？重点是马上七夕了，你要不要假装我男朋友？那要假装多久啊？你想装多久就装多久啊。可以哦，两百一天哦。哎呦我的妈！房子送你了。我家停水了，我用一下你家洗手间洗澡。来个破街房东啊，水费就这么贵了，你整天来这里洗澡，这个破街仔呀。你要不要？要什么要啊，房东，请你自重，可不可以啊？哎呀，你想多了，我是让你帮我开一下热水器了。哎呦我的妈！我家空调坏了，你帮我修一下吗？哎，房东，也不是说不可以啊，那你先往前走两步嘛。那不如再给我跳个舞呗，房东。我不会。那你今晚别想吹空调哦。不行，除非你再叫我做爸爸。爸爸，你看现在可以了吗？哎呦我的妈！喂，房东，你怎么在我家？回来了，回来了，正好，我特别想做的，我回来了。你在说什么，房东？我今天穿超贵的，然后你们俩穿的。哎，别，那是我的房间啊，房东。哦，对了，我把三张都给你。我靠呗！今天是七夕。放心啊，房东，今天的房租我早就准备好了。这不是重点。哎，你干嘛又要涨房租啊？我每个月辛辛苦苦才赚那么一点钱。你想多了，我想说的是今天。哦，我知道了，房东，你是考虑到我是单身狗，所以你以后的房租都要给我优惠，对吧？你这么要这个涨房租、涨房租、涨房租，我差点涨房租吗？气死我了！哎呦我的妈！你最近怎么总去隔壁邻居狗狗家？没有啊，他叫我去的嘛。房东涨1000。他叫我去帮忙。涨3000。你这个人怎么这么不讲理啊，房东？他在空调。涨5000。我靠，赔了我一个月才辛辛苦苦赚那么一点钱，你这样子，你分明是不想让我在这里住了吧？哦，他这样说对了，你就是不想让你在这里住了，要不你搬去我那里住吧。天会变，地会长，我即使去睡天桥，我都不会去你那种黑暗势力之下。哎呦我的妈！哇，那边好大一个，这下我把我救了，姐又穿了哈。啊，房东，外面不是很大的太阳吗？我那里下雨了呀。啊，你不就住在我隔壁栋吗？我那个楼层下雨了。我头发都湿了，你快点过来帮我吹吹。啊，可是房东，你的头发看起来比撒哈拉沙漠还要干呢。真是啊，赶紧拿。真是高手。哎，洗完澡就是舒服，先睡一觉。哎，哪里来声音啊？喂，房东，你又来房间干嘛？你吓我一跳。我好像听说你那个柜子坏了，然后我来帮你修一修，修一修。我柜子哪里坏了？我看一下。我已经帮你修好了。哎，你的衣服好像挺好看的，我看看有没有清。没有，给我出去。假如房东是我女朋友。哎，宝贝，你去干嘛？我去上班啊，不上班还能干嘛？今天不上班好不好？我想让女朋友出去逛街。不上班你养我啊？我是个有事业心的男人，你知道吗？我养你啊！你看对面那栋楼，今天我把它全都租出去。这样的话，你可不可以和我出去逛街？那我勉强破例一次吧，先把事业心放一放，下不为例哦。哎呦我的妈！怎么有个女生的口红印啊？我一个人数而已，难道光天化日之下进？哎，房东，哎，这么巧，你
巧，你也在这儿啊？你怎么在这儿啊？你这房子不是租给我的吗？哦，对啊，这房子租给你了，你继续睡吧，我先走了。哎，你等等，为什么你嘴巴上的口红颜色跟我这个枕头上好像是差不多的哦？我从来不涂口红，你想多了。那个，我七大姑的八大姨那个放暑假，我先走了，拜拜。哎，你等等。哎，干嘛？地震嘛？干嘛？房东。别动。咋？干嘛？喂，房东，你这装啊？你干嘛？你喝醉了。从来不喝酒的。大白天你喝成这样子，你不喝酒？我跟你说一件事，什么事啊？你别吐我床上啊，房东！哇，刚买的床单靠背后啊！哎呦我的妈！假如房东是我女朋友，宝贝，我们那个拆迁房赔了50000，然后已经把钱打到你的账户上了。我正想找你呢，为什么我账户上只有4999万？那10000块去哪里了？我买了一个包包。什么？又买包？什么包包要10000块钱？你怎么不去买个汉堡包、生煎包、叉烧包啊？家就这样给你败光的，抬起头啊！你听见没有？你生气的样子，好有男人味哦！我好喜欢。房东，我要退租。给你免3月房租。哎，不是这个问题，是你这里离我公司太远了。我最近车不用，你先拿就可以。哎，最关键是我想要找个女朋友了，你这里住的都是女男生。哦，昨天来了3个女租客，长得还蛮漂亮的，下次有机会介绍给你认识。对不起，刚才我是不是听错？你今天给我搬出去。啊，房东，我不是刚交完房租吗？这是我的房子，我当然想租给谁就租给谁啊。基本上今天还想请你去约会、逛街、看电影的，真的吗？是啊，但一言既出是蛮难追吧，我还是搬出去吧。除非是可以时光倒流就好了。去出房，我给。哎呦我的妈！房东，我要退租。为什么？我真的受够了，每天早上开专车送我去上班，而且上下一个男的都没有，全部都是女生。最关键什么？我在这里住了2年了，你一个月房租都没跟我收，你在外面怎么说我的吗？说我是吃软饭啊，吃软饭！哇，真的好想放开房东。滚！你想怎样？我想要住进你心里。房东，你又在我家偷偷摸摸是什么东西？神神秘秘的，是什么啊？你猜我吃的是什么？油油的辣条吧。刚买了雪糕，你尝尝，甜不甜？有点甜，有点甜。那你要不要吃点什么东西？哎，房东，我刚好买了一个3个大蒜，你要不要试一下？我还有事，我别，房东，大蒜挺好吃。